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欢迎您的订阅。心血管疾病是一种严重的健康问题，它会导致血管堵塞、血压升高、心脏负担加重，甚至引发心肌梗死、中风等危及生命的并发症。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数据，每年有近1800万人死于心血管疾病，占全球死亡人数的31%。在中国，心血管疾病的并发率和死亡率也居高不下，是我国居民的首要死因。那么，预防心血管疾病是非常重要的。生活习惯和饮食习惯对心血管健康有直接的关系。吃对了食物可以降血压、降血脂、降血糖，改善血液循环，减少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有益心血管的茶饮，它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煮，不仅营养丰富，而且美味可口。每天一小杯，喝出长寿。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吧。首先准备一小块的生姜，先将生姜皮给它处理一下，不用去，只要清洗干净就可以了。生姜是一种很常见的食材，几乎家家户户都有，但日常生活中大家都是把它当作调味料，其实它也是一款重要的中药材，有很高的药用价值。每天适量吃一点生姜，能够打通全身的血管，预防脑梗和心梗等心脑血管疾病。生姜中的姜纳素对心脏和血管有一定的刺激作用，能使心跳加快、血管扩张，加快血液循环，从而使经脉打通，供给正常。而生姜有温补阳气、活血化瘀、理气止痛的作用，可以防止血液凝结和血栓的形成。里面的活性成分可以抑制炎症反应和氧化应激，降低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率。生姜吃法有很多，可以直接用陈醋泡着吃，可以榨姜汁冲水喝，还可以用来泡茶，能有效的软化血管，味道醇厚，还能活血化瘀，促进血液循环，减少血管堵塞的风险。清洗干净的生姜，我们取这个部位比较老的，切上几片就可以了。接下来准备一小块的洋葱。洋葱是我们厨房中必不可少的食材，它不仅具有口感独特、香气独特、营养丰富的特点，还具有很好的保护血管、杀菌、消毒等神奇的作用。洋葱中含有丰富的硫化合物、大蒜素，这些物质具有很好的降血压、降低胆固醇、预防动脉硬化等心脑血管疾病的作用。此外，洋葱还含有植物纤维、维生素 C、维生素 B6 等营养物质，对心血管健康大有裨益。更值得一提的是，洋葱中的硫化合物和大蒜素具有天然的抗氧化作用，能够减少自由基产生，抵御细胞的氧化损伤，保护心脏健康。除了对心脏有保护作用，洋葱还具有清理血管的作用，因为洋葱的一些物质能够促进血液通畅，消除血液中的垃圾和毒素，从而起到保护血管通畅无阻。洋葱的话，稍微切得大块一些。购买洋葱最好选用紫皮洋葱。紫皮洋葱它的香味和辣味比较浓郁，药用价值会更高一些，切好放一旁备用。接着准备一个大蒜，剥出来2-3瓣就可以了。大蒜这个看似平凡无奇的调味料，其实它也是一款中药材，从古至今一直以其独特的辛辣口感和强大的药用价值深受人们的喜爱。在中国传统的医学中，大蒜被视为天然的抗生素，具有很好的抗菌、消炎、抗病毒等多种作用。尤其是在这感冒高发的季节，人们经常用它煮水，用来驱寒防感冒，
同时，大蒜能够促进血液循环，降低血压和血脂，对心血管疾病的预防和治疗都有一定的功效。除了药用价值，大蒜在烹饪中也有广泛的作用。无论是炒菜、炖汤、凉拌，大蒜都能为菜肴添加独特的香味和口感。大蒜对于心脑血管健康非常的有益，含有一种叫做大蒜素的化合物，能够降低血液中的总胆固醇水平，防止动脉硬化，从而起到保护心脑血管健康。同时还能够促进血液循环，预防血栓的形成，对预防心脑血管疾病它是有重要意义的。大蒜剥去蒜皮，切成像这样的蒜片就可以了。接着再来准备2颗香菜。香菜我们只需要这个香菜根的部位。香菜它是一种厨房中特殊的香料，是药食同源的美味，它能够当成香料食用。其实它也有很高的药用价值。香菜中含有特殊成分，能够减轻关节疼痛，对关节炎患者有显著的缓解效果。用香菜根煮水，被证实具有很好的降低血压、降低血糖和血脂、胆固醇的作用。为了中年人预防糖尿病、高血压等慢性疾病提供了一条天然的途径。香菜根煮水能够促进新陈代谢，维持身体健康平衡，起到了积极的作用。香菜根煮水并不复杂，我们只需要用这个根部直接煮水，加入食盐就可以喝，可以起到促进血液循环的作用，所以它特别适合中老年人或者是心脑血管人群去食用。经常喝一些香菜根水，能让你的血管更加的顺畅，减少心血管疾病的出现。接下来把几种准备好的食材放入碗中，加入适量的清水，盖上盖子，水开上气开始计时，蒸个15分钟左右。亲爱的朋友们，视频看到这里了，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请动动您发财的手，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感谢您的支持。时间到后，加入一点点的食用盐，简单调味就可以开喝啦。这碗汤我们建议中老年朋友每周蒸1次来喝，能够有效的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特别是患有高血压、高血脂、高胆固醇的中老年人，如果每天早上喝上2-3汤匙的话，能够有效的稳定血压和稳定血糖，降低血脂的作用，预防血管堵塞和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